走啊。不是你这啥意思啊？我以前不让你来接我，你蹦高要来接我，现在我一上车你给我整这事儿。没有没有，其实我不光要打表，我还有点附加费。你这啥附加费这么贵啊？这不是宝马吗？这舒适性都不一样，这座椅通风加热按摩我全给你点开，我收你42不过分吗？你要是不想来接我你就直说，你跟我整这套。我这不是现在油价太贵了，我这零花钱不够吗？我不就合计用点手段吗？对不？你这啥手段啊？你直接就抢吗？你明显抢我。那这么的，这么的，我给你打个八折，咱俩这关系好。42，我送你30，抹个零，够意思不？行，好，那以后我也收费，我也给你打八折。哎，你这话别乱说啊！你收费那性质不变了吗？这是啥呀？这是？那咋了？外边一件衣服50块钱，我给你打八折，收40。啊，你这洗衣服，行，那你来。